我们来分析定柱龙门机的刀尖点偏移量。参考这张图，工作台往左或者 S 轴往正方向加速，螺杆施力于工作台向左，作用力等于反作用力，也就是工作台施力于螺杆向右，螺杆施力于底座向右，等同螺杆推动底座向右，使原本静止的主轴因惯性力而往 S 负向偏移，如这张图。回路内的位置误差等于轴位置命令减去轴实际位置，回路外的位置误差等于主轴偏移再减去主轴静止。参考这张图，工作台往左移动，位置命令在前，实际位置在后，回路内的位置误差是正的，主轴静止的位置必定是在位置命令的正上方。当工作台往左加速时，主轴往 S 负偏移，因此 S 项的整体的位置误差就是加工误差，就是主轴相对于工作台的位移，就是主轴偏移与实际位置的差，等于回路内的位置误差加上回路外的位置误差，我们统称为 S 轴动态的位置误差。这一页有两个重点，第一个是螺杆推动底座往 S 正方向，主轴因惯性力会往 S 负方向偏移。第二个重点是，因为这是定柱龙门机，主轴静止的位置必定是在位置命令的正上方， S 项的整体的位置误差就是加工误差，就是主轴相对于工作台的位移。前面是分析定柱龙门机的主轴偏移量，这一页我们是分析动柱龙门机的主轴偏移量。这个是 S 轴的滑座，这个是 S 轴的螺杆。当 S 轴往正方向加速时，原本静止的主轴因惯性力往 S 负方向偏移，而这时候底座跟工作台是不会动的，因此加工误差等于主轴位置误差。参考这一张图， S 轴往正方向移动，位置命令在前，实际位置在后，而主轴静止的位置是在实际位置的正上方。当 S 轴往正方向加速时，主轴往负方向偏移，因此加工误差等于主轴位置误差等于 S 轴的位置命令减去主轴的实际位置，也就是回路内的位置误差再加上回路外的位置误差，也就是位置命令减去实际的位置再加上主轴偏移量。动柱龙门机与定柱龙门机的差别是，定柱龙门机的主轴静止是在位置命令的上方，动柱龙门机的主轴静止是在实际位置的上方。它们的加工误差都是主轴相对于工作台，只是在动柱龙门机工作台是不动的，所以加工误差呢就等于主轴的位置误差。参考这张图，当主轴往 S 方向偏移时，同时也有 G 方向的偏移，而主轴往 S 与 G 项的偏移量与主轴箱旋伸的长度呈线性关系。动柱龙门机的主轴箱旋伸很长时， SY 轴高加减速会产生很大的主轴偏移量。例如我们在切削圆形工件时，在圆弧处侧洗，参考这张图，黑色是程式路径，红色是 servo guide 的路径，就是光学尺的路径，蓝色是主轴的路径。当 S 轴在这点时，它的向心加速度是 S 负方向，使得主轴往 S 正方向偏移，如蓝色
的曲线。如果形状误差大于主轴偏移量，则圆弧的内缩量会减少，而且尺寸的误差也会减少。如果形状误差小于主轴的偏移量，则 S 轴在象限的位置会突出。上一页是说，当位置回授是光学尺时，主轴的偏移量等于 KGN 的位置减掉 servo guide 的位置。KGN 的位置就是主轴的位置， servo guide 的位置就是光学尺的位置。但是 KGN 与 servo guide 的量测时间是不同步的，所以这两者的位置不能直接相减。本节提出一个很简易的方法，不需要额外的硬体设备，就可以量测出主轴的偏移量。例如，测试程式是直线运动，如这一行。当轴在等速时，它的加速度是0，所以机构的变形量是0，主轴的偏移量就是0。那么 KGN 的位置就会等于光学尺的位置，而且这两者的起点位置都是相同的，为0。servo guide 的速度参考这张图，由于位移100够长，所以等速度的时间也够长。在等速度期间，我们选择中间的位置，它的时间是 servo guide -t， 它的轴位置是 servo guide -s。在 KGN 的量测资料里，我们要找 KGN 的位置等于 servo guide 的 s， 它的时间是 KGN -t。那么这两个软体的同步时间差就是 servo guide -t 减去 KGN -t 就是 shift t。参考这张图，蓝色是 servo guide 的数据，红色是 KGN 的数据，它们量测的起点时间差是 shift t。将 KGN 资料的时间加上 shift t， 使得这两组数据的时间同步。由于 servo guide 与 KGN 的量测周期是不同的，所以 servo guide 的量测时间与 KGN 的量测时间是不同一个时间，所以我们要用内插法来计算 servo guide 的量测周期时间的 KGN 的位置。例如 servo guide 的数据在这一点的值是 SG-S， 对应到 KGN 在这一点时间，它的值是 KGN-S prime， 是在两个量测点之间，我们要内插这一点的位置。由于这三点的时间是已知，而且这两点的位置也是已知，那么我们就可以内插这一点时间的位置，我们称为 KGN-S prime。所以主轴的偏移量就是等于 KGN-S prime 再减去 servo guide -s。轴位置命令等于轴位置回授 position f 加上轴位置误差 position error， 则轴位置命令减去 KGN-S prime 就是动筑机 S 轴的动态位置误差。在这一页，量测主轴偏移量的关键是在 KGN 与 servo guide 的量测时间如何同步，也就是要计算出两者软体同步的时间差 shift t。 它使用的技巧是利用轴在等速的时候，加速度等于0，主轴偏移量等于0，则 KGN 的位置会等于光学尺的位置。由于这两个软体的起点位置都是0，所以在等速时 servo guide -s 的位置距离起点是很短的，它们的尺寸误差 pitch error 是小的，也就是 KGN 的位置与光学尺的位置是相同的。只要知道两个软体的同步时间差是多少，那么在这直线之后的任意曲线路径，我们都可以量测出它的主轴偏移量。我们定义
TCPSG 等于 S 轴移动时主轴在 G 项的偏移量。以此类推，当动柱龙门机 S 轴在直线运动时，主轴相旋伸 G-800 mm。使用前一页的方法计算主轴偏移量。参考这张图，黑色虚线是位移的示意图，蓝色线是 TCPSS， 就是 S 轴移动时主轴在 S 项的偏移量。我们可以看出主轴的偏移量与加速度的形状是相似的，但是方向是相反。例如轴往正方向启动时，加速度是正的，但是它的主轴偏移量是负的。由于主轴偏移量与加速度成正比，所以我们可以从这个数据得到这个公式。主轴偏移量的单位是μ，加速度的单位是米秒平方。如果加速度是1米秒平方，则主轴的偏移量是负μ，就是这一点的位置。当 S 轴减速停止时，主轴有14赫兹峰对峰的振幅，大约是 1.2 μ，也就是 S 轴最先被激发的自然频率是14赫兹。我们可以从轴停止时与等速时都可以发现有14赫兹的振动位移。综合上述 ，TCPSS 是由2个数据组成。第一个是主轴的偏移量与加速度成正比，第二个是主轴的振动位移。通常我们会假设 G 轴在0 mm 时，主轴偏移量等于0。在这个实验 ，G 轴的位置是负800 mm， 主轴偏移量等于这个式子。根据这2个式子，可以线性插补任意 G 轴位置的主轴偏移量，然后我们以此类推到其他轴向，例如 TCPSG 等等。量测 A2 型的极限 Joke 的方法，例如设定参数1660等于 A2， 参数1772等于 TA， 参数1769等于0。在直线路径运动，它的路径加速度就是 A2 型加速度的特征。我们设定 TA 等于40 ms， 然后逐渐的增加 A2， 直到刀尖点的峰对峰振幅有1 μ 时， A2 型的极限 Joke 等于 A2 除以 TA， 而这个方法可以类推到 A3 型的极限 Joke 以及 A1 型的极限加速度。通常汽车钣金模允许振动位移大约是峰对峰振幅是1 μ， 所以如果我们要提高 S 轴的极限 Joke， 就要提高14赫兹的动刚性，就是根据机器的振动模态来改善机器的动刚性。这一部分我们会在 2.11 节来做说明。在调整加速度参数时，要求轴向动态位置误差 ED 不可以有振动，也就是回路内的位置误差与回路外的位置误差都不可以有振动。通常径脊的动刚性会大于主轴到基座的动刚性，所以振动比较容易发生在刀尖点，也就是容易发生在回路外的位置误差。根据上页的方法，我们使用 KGM 量测 A1 的极限加速度以及 A2、A3 的极限 Joke， 而这个数据只要量测一次，然后在相同规格的机器调整加速度参数时，只要轴 Joke 没有超过极限 Joke， 而且回路内的位置误差没有振动，则 ED 就没有振动。因为
轴 joke 小于极限 joke 时，代表回路外的位置误差没有震动。通常 Servguide 量测回路内的位置误差是很方便的，但是 KGM 量测主轴振动位移是麻烦的，所以我们只要做一次 KGM 量测，只要轴加速度与 joke 小于这些限制条件，而且回路内的位置误差没有震动，那么我们就可以根据回路内的位置误差来调整加速度的参数。在这一节有3个重点，第一个是轴的极限加速度与极限 joke 是多少，第二个是轴加减速的瓶颈是在哪一个自然频率，第三个是如何改善轴的极限加速度与 joke。 这2项在前面已经有介绍，而第3项的解法会在 2.11 节如何改善机器的动刚性做说明。TCP-SG 就是 S 轴移动时主轴在迹象的位移，它的量测方式跟 TCP-SS 是一样的，量测的结果参考这张图，横轴是时间，黑色虚线是位移的示意图，蓝线是 TCP-SG。 在这一个例子，刀尖点偏移量的形状与加速度是相同的，而且它们的方向是相同的。例如 S 轴往正加速时，它的加速度是正的，而刀尖点的偏移量也是正的。在 S 轴往正减速停止时， S 轴的加速度是负的，刀尖点的偏移量也是负的。在 S 轴停止或者是等速时，刀尖点有14赫兹的振幅，也就是在 S 轴加速度之后，刀尖点会有14赫兹的振动位移，也就是 S 轴加速度激发了14赫兹的自然频率。理论上在走等速时，刀尖点的偏移量应该是0，所以这条斜线是 S 轴移动迹象的直度误差。我们来分析一个切削问题，参考这张图，球刀在 SY 平面上加工，切削路径如这张图， S 轴往负路径，每一个直线路径的起点与终点都在弓箭的外侧。为什么在弓箭的两端会有正纹？基本上这个加工程式没有迹轴移动，可是却会有迹象的正纹，这是什么原因？基本上弓箭表面会有正纹，代表是它的法线方向有振动位移，也就是有迹象的振动位移。原因是当 S 轴做加减速时，会激发刀尖点在迹象的振动位移。参考这张图， S 轴往正加速时，刀尖点往上偏移，在 S 轴减速时，刀尖点往下偏移。因为它的起点与终点都是在弓箭的外侧，所以不会留下任何的痕迹。可是 S 轴在这里发生转角减速，激发了刀尖点14赫兹的振动位移，使得弓箭的前端会有正纹。同理 S 轴在这一点也发生转角减速，激发了刀尖点在迹象14赫兹的振动位移，所以说在弓箭这一端也会有正纹出现。那么解法是降低 A1， 而 A1 等于 BC 除以 TA， 也就是增加 TA。 如果这个往复路径的两端都是停止，则 A3 的 joke 激发了刀尖点的振动位移，那么我们就要降低 A3 的 joke。 所以说在我们处理类似的切削问题，我们必须要先判断激发刀尖点振动频率的原因
是 A1 还是 A2、A3 型加速度，然后我们针对加速度的特征来降低它的 Joke。第二个切削问题是面洗刀在 SY 平面切削，它的切削路径参考这张图，绿色线，也就是刀具在 S 轴往负的切削，但是刀具路径都在弓箭表面上，但是在路径的右端会出现面洗刀的刀痕，就是刀具往下过切的痕迹，如红色曲线。S 轴移动到这一点是往正减速，然后从这一点往左移时是往负向加速。参考上一页。S 轴往正减速时，刀尖点往下偏移。S 轴往负加速时，刀尖点也是往下偏移。回到下一页。所以在这两个位置，刀尖点往下偏移，而产生了圆形面洗刀的切痕。反之，在路径的左侧，在这一点呢是往负方向减速，在这一点呢是往正方向加速，刀具在这两点都是往上提升，所以没有产生过切的刀痕。因此，海德汉的 CTC 功能应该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但是如果记轴的伺服响应太慢，即使启动了 CTC 补偿功能，可能还是会有过切的刀痕。原因参考这张图，红色是刀尖点的偏移量，黑色是 CTC 的补偿量，这两个是对称的，所以这两个加总起来应该会等于0。黑色虚线可以看作是位置命令，蓝色是光学尺的位置。因为记轴的伺服响应太慢，所以在这段期间，原本记轴应该要拉伸到8 μm， 结果它只拉伸到4 μm， 产生记轴往下过切4 μm。它的解法是提高记轴的伺服响应，也就是增加速度增益，以及缩短记轴反向的时间。因为记轴是先往下再拉伸，所以它是一个反向启动，所以要降低记轴的最大键摩擦力，来缩短记轴反向延迟移动时间。另外一个解法是圆弧进刀，就是圆弧路径连接下一个路径，如这张图。S2 加速度参考这张图，原本是直线进刀，它的加速度如黑色的曲线，在 B、C 两点都是加速度向下，也就是刀尖点往下偏移。如果改成圆弧进刀，则加速度如红色的曲线。显然，红色曲线的加速度变化比较缓慢，也就是刀尖点往下移动的速度比较慢，使得记轴有足够的时间跟上 CTC 的补偿量。整理回路外的位置误差，我们做个小结，位置回路外的位置误差 delta 等于 MA 除以 K。这个刚线是由两个刚线串联起来。K table 是位置回收装置到工作台的静刚线， K spindle 是位置回收装置到主轴的静刚线。而且位置误差就是机构的变形量与加速度成正比。如果 S 轴的位置回收是光学尺，则 K table 就是无限大。如果 S 轴的位置回收是编码器，则 K table 等于螺杆加螺母加轴承加螺母座的轴向刚线的串联起来。当调整加速度参数时，我们会使用到位置回路外的位置误差这个式子。K spindle 的量测方式可以参考前面 SY 循圆，然后根据公式
delta 等于 ma 除以 k 来计算出位置回收装置到主轴的静刚性。最后我们来整理降低 ED 的方法。第一个是位置前馈系数等于1，使轴等数时，马达的位置误差趋近于0，轴的位置误差也会趋近于0。调整速度前馈系数，使得轴在等加速度时，它的位置误差等于0。基本上速度前馈系数是使等加速度的马达位置误差等于0，然后靠着回收补偿，使得轴的位置误差也会趋近于0。如果回收补偿量太慢，可以再增加速度前馈系数，使得等加速度的轴位置误差等于0。第二个方法是减小进击机构的扭转角度与轴向变形量，尤其是轴向变形量。第三个方法是提高位置与速度的伺服响应，使得回收补偿量越多。基本上位置误差等于机构的变形量减去回收的补偿量，所以说我们希望机构的变形量要小，回收的补偿量要多，那么它的位置误差就会被降低。第四个是参数 Joke 要小，使得轴反向时位置命令的增加速度越慢，则位置误差就会越小。第五是加速度的变化时间越大，就是机构的变形量增加越慢，回收补偿的时间越多，会越接近机构的变形量，使得位置误差越小。在模具加工时，大部分都是 A2 型的加速度，所以 TA 的时间越大，它的位置误差会越小。第六个方法是轴停止时静摩擦力越接近最大静摩擦力，则轴同向启动时，它的位置误差会越小。第七，轴最大静摩擦力越小，且回路内的背隙越小，则轴反向启动的位置误差越小。参考这张图，红色是摩擦力，黑色是位置命令，绿色是实际的位置。当位置命令启动时，摩擦力会从负向的静摩擦力增加到正向的静摩擦力，然后实际的轴位置才会开始移动。因此要缩短轴反向延迟移动时间，就要使最大的静摩擦力趋近于0，使得摩擦力从这一点到这一点的时间缩短。第八，轴减速停止时，位置与速度不可以过冲，否则静摩擦力就会下降，增加同向启动的位置误差。这3项请参考前面第3页与第4页的说明。第9点，位置回路外的位置误差包括主轴的偏移量，所以进击轴的基座到主轴的刚性越大，则主轴的偏移量越小。第10，参数Joke越小，或者是机器的动刚性越大，则刀尖点的振动位移越小。最后我们来补充发那科补偿刀尖点的偏移量方法，就是采用 Torsion Preview Control 的功能。例如刀尖点的偏移量等于这个式子，而 Torsion Preview Control 是根据轴加速度补偿位置误差，参考这张图。当加速度等于参数2384，则控制器会补偿位置误差等于参数2387。例如参数2384等于1000 mm 秒平方，参数2387等于6 μm。对照这个式子，就是当加速度等于1000 mm 秒平方时，它的刀尖点偏移量等于
6μ，然后我们设定2382等于最大的位置误差补偿量等于6乘以 1.5 倍。这个方法的缺点是，它会影响位置回路内的位置误差，容易与正确的伺服调整观念混淆。第二个是它没有补偿 TCP、SG、YG 等等，也就是它只能补偿主轴在轴向移动方向的偏移量。第三个是，如果我们使用 Torsion Preview Control 来补偿刀尖点的偏移量，则会失去这个方法的原本功能。因此，个人不建议使用这个方法来补偿刀尖点的偏移，最好是FANUC能够开发 CTC 功能。当使用 Torsion Preview Control 来补偿刀尖点偏移时，FANUC有可能改善这个功能，而使得补偿刀尖点的功能变差，而机械厂有可能不知道这个改善。所以使用这个方法来补偿刀尖点的偏移时，一定要特别小心。以上是 1.9 节的课程内容，谢谢。